这只无毛猫只是在品尝美食，可一旁的厨师却如临大敌，瑟瑟发抖，连呼吸都怕打扰到了它。因为所有人都知道，只要让它有一点不如意，不仅城堡里的人会密藏黄泉，整个宇宙都会在顷刻间灰飞烟灭。好在无毛猫对美食的口感很满意，但是它们的脂肪实在太多了，严重影响健康。只见它轻点一下手指，下一秒半个星球化为虚无，这就是它不爽的警告。而留下半个星球，则是代表着它的仁慈。这个家伙就是全宇宙中最强的神，破坏之神比鲁斯，同时他也是一个资深的美食博主。为了给粉丝们寻找可口的美食，他继续在全宇宙间探索。一颗星球上，一群原始人正抬着恐龙回家，然而空降的比鲁斯也对恐龙肉产生了浓厚兴趣。小跟班维斯准备用3分钟和猿人首领皮可谈判，可皮可对外来者十分不屑，直接暴起，切换到了战斗模式，猛然对比鲁斯发起了袭击。他的拳比范马勇次郎还要快，比一拳超人奇月还要猛。可恐怖的是，他竟然被比鲁斯一根手指轻松碾压了。比鲁斯瞬移到了皮克身后，与此同时，皮克好像渡劫一样汇聚天雷之力，这一击或许可以将比鲁斯炸为灰烬，但他的速度实在太慢了。君退屈だね。皮可十分不爽，他一口血雾吞炎喷涌而出，漫天魔火瞬间包围比鲁斯，他疯狂大笑。可下一秒，比鲁斯竟然又出现在了眼前。皮可想要故技重施，而比鲁斯只是伸出手指。返すよ。終わりました。礼儀を知らない奴は大嫌いだ。经过这场热身运动，比鲁斯已经对恐龙肉失去了兴趣。他手中凝聚出光球，缓缓落入地面。当光球落入地下，整个星球开始炸裂，而这股能量波动竟让远在冥界的老剑王惶恐不安。没想到，时隔39年，破坏之神比鲁斯苏醒了。随着星球的毁灭，比鲁斯恍惚间看到了梦中的宿敌，他已经纵横全宇宙无敌很久了，真的有能跟他势均力敌的对手吗？比鲁斯莫名的兴奋了起来。そいつの名前はスーパーサイヤ人ゴッド。